大家都说你很帅，你可以分享3个演艺圈你觉得很丑的人吗？不能官方，不能官方，还给我 exclamation point。我真心觉得这个人不是靠颜值，他是靠别的。Jasper Lai， 他真的是凭实力走到今天。在 KL， 在马来西亚，他的那个封面哦，而且那个头像是很大的，而且他非常成功。他真实不是靠颜值走进来的，确实是稳扎稳打的实力。不好意思啊 ，Jasper，sorry。